市长韦台上任了，相当重视大台南的治水，水利局针对相关的政策持续来做拍拼。今年度成绩非常亚目，搁得到21个奖项的肯定。17号特别办理年度施政成果的发表会，包括着治水、净水、甲清水等等的工程，拢有袂歹的成果。哦，有完成了几个像桂枝港排水、盐水排水等哈，岸内排水等部分的工程，我们那陆续在有些在规划、在施工中哈。那包含的还有一些自洪池啊，这个抽水站。那另外在我们的污水下水道系统的部分呢哈，那我们也在现在目前哈，从市长就任19%，那到我们现在提升到22%了哈。那接下来大概我们希望到明年底能提升到24%的用户接管率。针对着水环境改善的部分，伫个咸水的月顶港建设水环的步道，因着优质的清水空间，提升周边观光旅游的效益，也佫有一挂水循环再利用的部分。水利局表示讲，目前拢有咧持续规划佮进行。在盐水月经港的这个相关的设施，那在今年初大概都已经完成哈，提供给民众很好的一个休闲游憩的一个环境。那当然，我们的一些再生水的工作呢，水利局也在跟内政部营建署，我们在积极来推动中哈。我们预计在113年大概可以完成安平跟永康哈，5.3万吨的一个那个我们的再生水。那当然，在仁德的1万吨，我们现在在这个跟我们的勤美公司现在目前也在跟他们洽谈中哦，希望是这整个在115年能完成整个再生水6.3万吨的一个供水。水利局长韩英华表示，未来将会持续办理排水的整治，让市民远离饮水之苦，同时也积极改善水环境，提升周边休闲的品质。南投新闻王伟德等上新闻采访报道。